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又到了郭论的时候了，我觉得这个挺有意思，因为这个好多朋友呢也在各种平台跟我聊天，这个有的是夸我，有的呢是指出来我说了一些个不对的地方，这个太棒。人没有生而知之，都是学而知之，所以我拿郭论是当一个学习的这么一个平台。今天咱们聊什么呢？想来想去，咱们聊聊戚继光吧。上小学的时候，记得大伙儿就应该都学过哈，说这个戚继光抗击倭寇，民族的英雄，人人都知道。在历史上啊，戚继光不仅仅说抗击倭寇有功，而且他呢威慑蒙古，修筑长城，反正功劳很大。你们到今天八达岭长城下边还摆着戚继光的雕像，哎，可以说是这个备受重用的明朝的大将。在明朝总的来说重文轻武，武将的待遇差，权力还低，这个大权呢都掌握在文臣手里边。那么说这个环境下，这个戚继光怎么能脱颖而出呢？这就值得聊一聊了。戚继光是山东蓬莱人，字元敬，号南唐。他这个为官为将啊，时间都挺长的，可以说是宦海沉浮。他经历了嘉靖、隆庆、万历啊，经过这么三朝，被称为是三朝虎臣。说南征北战这四十来年吧，当然首先要提就是他这个抗倭的功绩，因为要是没有这个功绩呢，他后边的就什么都没有了。现在人们一说倭寇，就觉得啊，日本海盗骚扰这个明朝的沿海，这个看法呢有道理，但是不准确。倭寇这个词儿确实呢是这个日本海盗，是这个意思。但是这群日本海盗呢是14世纪活跃在朝鲜半岛，主要掠夺两样，一个是奴隶，一个是大米。因为当时这个日本呢常年战乱，很多战败的武士都没有办法维生，只能到什么就朝鲜啊，到这边抢粮食啊，做事很凶狠，所以那会儿人们就把日本海盗称为倭寇。但是在这个嘉靖年间，活跃在这个明朝东南沿海的倭寇呢，几乎所有的这个倭寇的首领都是中国人，那这货真价实如假包换的大明朝的老百姓啊，沿海的这个海上走私贸易商。有没有日本人呢？有啊，有是有，但是都是受雇于这个中国走私商的那个底层浪人，数量不多，其他的也都是中国人。但是这个之前咱刚才说朝鲜半岛就抢奴隶抢米的那帮日本海盗呢，那就真正的倭寇呗。这两者之间这个行事风格呀很像，所以官方就把这些个中国的走私商人也叫倭寇。那为什么说明朝的老百姓要落草为寇，非法走私呢？这个明朝从明太祖朱元璋以来啊，一直实行海禁，禁止民间私自进行海上活动，对外的贸易垄断在官方手里边。可是这个海上贸易是沿海老百姓很重要的谋生手段，你说严禁老百姓出海贸易等于断他的生路，这样呢就激化了官民的矛盾。那既然不能公平合法的贸易，那就抢呗，挑战呗，啊，从事非法的贸易。咱们简短说说戚继光参与的明朝嘉靖年间的抗倭战争，其实就是明朝关于海禁与这个反海禁的内部斗争，哎，这个说法是比较准确的。嘉靖年间呢，倭寇非常的嚣张，经常骚扰这个浙江台州。可是你说这个倭寇那么厉害吧，明朝的这个官兵啊，也没有进攻之勇，也没有防守之能，人数上可比人家多，多好几十倍，但是呢，打十回啊，得败九回。所以这个倭寇这个越来越厉害啊，越来越横。你最嚣张的一回，嘉靖34年8月份，
来了那么100多个倭寇，登岸了，竟然深入腹地，进军好几千里。这个一路掠杀，一直杀入南京城。南京啊，那是大明朝的陪都啊。这100多个倭寇杀到南京的时候，还剩60来个。那么南京城有多少军队呢？12万人。就这60个倭寇，把12万的大明军队吓得呀，关上门不敢出来。这个倭寇就在这块儿四处劫掠2天2夜。最后几十个倭寇转战到苏州，才被消灭。消灭这60来个人，明军一共伤亡4000多人。所以说到这个状态，这就别打仗了。这就是这个时候，当时担任登州卫指挥佥事的戚继光，佥事啊，指挥佥事，这是个官儿，就是比如现在就是当时的什么登州军分区一个参谋长，戚继光是这么一个官儿。他因为在山东半岛啊，这个抗倭呀有功，调任就到了倭患最严重的浙江。刚到浙江，戚继光一瞧啊，这大明朝这兵啊就没法打仗，军纪涣散。竟是那个市井无赖啊，地痞流氓啊，就是这个根本就没有战斗力。这个呢其实也是跟明朝的武将制度是有关系的。当时大明朝的武将大多是世袭啊，少量的民间选拔，也就是非常的粗糙啊，有时候考察就是看看能不能把枪举起来，能不能刀耍一个，是吧？文字方面差不多能写名字就算就可以了，根本什么叫谋略兵法那不懂，什么都不懂。所以招来的呢竟是这个主。那文官那会儿就说没事没事，没有文化学习文化吧，就办了一个专门培养军官的这么一个文化补习班，给这些个招来的地痞流氓们讲儒家经典，每天讲解不超过200字。你琢磨这样的军官他那个素质那就可想而知了，军官这样底下那个兵啊根本也不行。可戚继光不一样，从小受到了良好的教育，懂兵法，又会带兵，有思想，有文化。看到军队的战斗力不行啊，他这个很着急。戚继光的上司是浙江的总督，总督就是省长。这省长就是当年的总督，说这个倭患呢已经严重到如果不打就坏了。就跟戚继光就说了，你放心吧，你去吧，我支持你啊，你尽管放心的招兵买马。这戚继光呢就去了，上哪儿招兵呢？上义乌。你看这人呢就得有脑子，说戚继光招兵为什么去义乌呢？因为在不久之前义乌有一场群架，大规模的一个械斗。这个群架目的是想什么呢？就是争一座矿山。这个打架的这个双方是义乌的农民矿工，还有这个永康跟丽水的农民矿工，双方有这么几千人，又打得激烈，死伤惨重。戚继光觉得这个义乌人呐，这个团结同仇敌忾，这太厉害了。心说义乌人这么能打架，这要组成一支劲旅抗之倭寇，那个一旅可当三军。所以戚继光在义乌严格挑选，招了多少人呢？招募了有4000多名矿工农民，而且在其中呢挑选了这个有威望、德行好、有管理能力的一个矿工作为监军。嘉靖38年的冬天，戚继光带着这支4000多名士兵组成的部队进驻台州，开始了训练。就这支队伍是戚继光亲手训练的，在日后的抗倭战场上行动敏捷啊，骁勇善战，这就是流传到今天都说的精锐之师戚继军。可您谁想的这些位最开始是打群架斗殴的小人物，招来这些个农民矿工呢，首先是重点训练啊作战方法。这个江南水乡啊，小路多啊，又有这个丘陵沼泽，不适合大部队啊集体行军作战。而且这个倭寇单兵作战能力强，倭刀又非常尖利，戚继光聪明，根据这个地形敌军的特点啊，使用了一个很特殊的阵法，叫鸳鸯阵。
他这个阵型是十二个人为一队，最前面是队长，第二排的两个人呢，一个拿着长牌，一个拿着藤牌。这个藤牌呢，就是拿藤条编的那个盾牌，长牌手是抵挡倭寇的重剑长枪，藤牌手呢，这个不仅拿着藤牌，还佩戴这个标枪腰刀，这就是攻守兼备吧。他们俩呢，是为了掩护后面的士兵前进。再后边这俩呢，这叫狼显手啊，显是当竹子讲，这个狼显这个原料呢，就是毛竹啊，南方的一种竹子，要那个老的结实的削成尖儿，哎，把这个留下四周那个尖儿那个枝儿啊叉什么的。这个狼显长得有三米，狼显手呢就拿着武器前面这个尖儿这利刃刺杀敌人，这样呢能掩护着盾牌手推进。接着呢是四个长枪手，左右俩，再有呢这个手拿这个躺把的这个士兵，这是警戒支援。躺把呢就跟猪八戒用那个反差不多啊。最后一名呢，这是负责管水啊，管点吃的、啊、火头兵。反正这个每个鸳鸯阵吧都得配一名，这个打仗的时候这个跟着。这个阵势变化灵活，各种武器长的短的硬的软的单的装的方的圆的，哎，互相结合，它左右对称嘛，所以呢，哎，这个名字呢叫鸳鸯阵啊，这个厉害了，因为它强调的是团体配合，也不需要说团队中谁的武艺特别的出众，因为各种武器它好操作呀，盾牌你就举着就行了，长枪狼显有力气就行嘛，没有什么特别需要的技巧。他这个基本思想就是发挥这些个农民跟矿工力气大的特点，只要团结，战斗力就能大大的增强。他不光是在这个作战方法上边训练士兵，重视武德军纪，他很厉害，治军这个严格啊，几乎到了不近人情的地步了。咱们这个民间戏曲里边有一段著名的一个一出戏，戚继光斩子，说的就是这个。说这个有一次啊，戚继光率领着戚继军抗击倭寇，连战连捷。但是有一次呢，有一小股这个倭寇退守据点不出来，得把他勾出来。戚继光呢，就让自己的儿子，他儿子叫戚胤，你当先锋官，你带人过去伏击。但可你记住了，你跟这个倭寇一接战，你就千千万万，只许打败，不许打胜，知道吗？你的目的是把他们勾出来。哎，只要这个城里的倭寇全出来，咱们再一举歼灭。你可记住了，你千万不能胜，违反军令，哎，军法处置。儿子率着兵呢，就到这埋伏起来了。哎，一瞧倭寇出现了，哎呀，前面还压着好多抢来的东西，抢来的妇女。戚胤呢很生气，沉不住气，马上告诉军队来展开总攻。他可忘了他爸爸说的这个了，说这个。只许败不许胜，他忘了，就算是违反了军规。后来这个戚继光一听说之后，那很生气，违反军纪不服从指挥，两军阵前你这是犯了军法，就命令推出去杀了吧。满营将官都归那求情，说是虽然说触犯军令，但是他打败了倭寇，我可以监功抵罪。戚继光说这不行，明知故犯，贻误军纪，不容不诛。要是不杀他，军纪难以严明，最终把自个儿子杀了。所以说戚继光军纪严明，铁面无私。他这个他知道你士兵上阵前，哎，有时候有逃兵啊，可以逃跑。逃跑呢他有一借口，就是什么呢，我肚子不舒服，我要方便一下。他就规定了，两军阵前哪个士兵要是敢离队说上厕所，就把耳朵切了去了。很管用啊。有一次发表演说的时候，戚继光呢也跟大伙儿就念叨说，你们来当兵啊，日子过得很舒服。你看你不打仗的时候呢，有这个老百姓的税啊，纳的税养着你们。你们以前也是农民，都知道种田一年到头劳累不堪，现在不用打了，田也不用你们种，活不用干，政府养你们，就指望你们打几场营。要是连这个胜仗都打不了，花钱养你们干嘛呢，是不是？所以这样的戚家军，当时的朝鲜人评价说，说男兵不顾生死一向值钱，这个男兵指的就是戚继军，所以说这个很厉害。后来这个戚继军奉命北上拱卫帝都啊，在万历年间，戚继军呢去了趟朝鲜平壤，
围歼了日本的军队，这叫平壤之战。其实平壤之战这会儿戚继光已经去世了，但没有戚继光，戚继军还是所向披靡啊。当时这个朝鲜人就夸他们说，南兵不顾生死一直向前，因为他这里边他竟是义乌人呐，他南方人，所以被称为是南兵。这个戚继光能打胜仗，他这个夫人呐功不可没。这媳妇呢就是正房的夫人呢，王氏，武将出身，性情刚烈，不像一个封建时代的弱女子。但是民间好多传说说戚继光怕媳妇儿，经常有这个小故事嘛，说戚继光特别怕，怕的不行了。大将们说，说您什么都不怕，怎么怕太太呢？今天我们披挂整齐，跟您一块儿找太太讲道理去，看他如何如何。戚继光说好，顶盔贯甲，骑着马，啊，都准备好了，媳妇儿来了，你要干嘛？戚继光打马上掉下来了，说请夫人阅兵啊，有这么一个民间故事。这个嘉靖四十年呢，有20000多名倭寇乘着100多艘船进犯浙江10多个港口，这个时候警报频传呢，戚继光就赶往当时最高级的这个地儿，叫宁海。倭寇一听说戚继光出兵宁海，台州空虚，兵分三路趁虚而入，这个一路烧杀抢掠，就来到哪儿呢？来到这个新河城。当时新河城那士兵几乎是全部出征了，留守的百姓人心惶惶。王夫人挺身而出，打开了军械库，发动城中的妇女都穿上军装，拿着兵器混在城里边假充护卫。倭寇一瞧，嚯，我的天哪，新城河这守兵这么些个，这咱不成了，不能攻城了啊。结果呢就隔了几天，这戚继光回援打败了倭寇。所以说这一战呢，多亏了王夫人急中生智。这之后戚继光跟倭寇是大战了9次，连战连捷，戚继军的威名传遍了东南各省。倭寇呢对这个戚继光那吓死了，给他个外号戚老虎，再也不敢进犯江南。这个倭患到这会儿基本上才算平息。当时戚继光因为这个抗倭有功啊，名震朝野。这个咱们知道哈，历史上好些个武将都是刚有点头角哈，建立功勋之后就遭到了政敌的阻挠，或者是上司的猜忌，最后落的这个下场很凄惨。但是戚继光呢，凭借他的名将地位，还赢得了贵人的赏识。你看这玩意儿，老话说叫上人见喜啊。那么戚继光遇见这个上人是谁呢？遇见的贵人是哪一个呢？就是后来的内阁首辅，叫张居正。他们俩认识的时候呢，还是隆庆帝在朝的时候。那会儿呢，张居正还没有后来那么大的权力，但是他对戚继光的支持，从那时候开始就一直这么延续下来，持续了有16年。哎呦，不太平啊！嘉靖帝那会儿来说，你看有这个倭寇，隆庆帝呢有鞑靼。这个隆庆帝呢，这个时候就是这个蒙古这个鞑靼呀，这个屡次突破了边境的防线，甚至是直逼京师。这个明史中有记载吗？说，尤其至滦河，京师震动，3日乃隐去。就是说蒙古啊，蒙古的骑兵跑到哪儿了？都跑到滦河了。全京城吓得要死要活的了，过了3天，这个蒙古人人家大摇大摆的这才回去，人家上这来旅游来了，京郊3日游，人家玩的挺高兴，好家伙，北京城里乱套了。皇上很紧张啊，召集这个群臣就问，冀为基辅重地，今鲁氏猖獗，谁能所越北门？什么意思呢？就是冀镇河北唐山就这一带啊，军事重地，现在蒙古人这么猖狂，谁能守我的北方门户啊？谁呢？戚继光啊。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又到了郭论了啊。上一期呢咱们讲的是戚继光，我还以为呢一期就能把它讲完，但是后来想了想，戚继光还有好多事儿应该跟大伙儿继续念叨念叨，没说完。上一期尤其说到这个皇上很着急啊，问问谁能保得住北方的门户。
这个蓟镇呢，就是京城的门户。明朝呢，为了加强北方的防务，就把这个长城沿线划分了九个防御区啊，分别驻有重兵，称之为九边或者是九镇。每镇呢，它都有总兵管着。蓟镇呢，东起山海关，西到居庸关，拱卫京师，是九镇中最重要的一镇。谁来呢？大伙儿研究来研究去，有人就说了，福浙总兵戚某，就说这戚继光啊，携谋练兵，所向无，把他调来驻军蓟镇，蒙古人肯定害怕。皇上一听，好啊，那就把他调来吧。所以决定把戚继光调到北方参与边防事务。那么这次北上呢，就成为了张居正跟戚继光相识相交的契机。张居正呢，很欣赏戚继光的将才，他觉得戚继光能够辅佐他成就相业。因为确实当时在天下也都流传着戚继光的种种的露脸的事迹啊，好多人都知道是一个了不起啊，南方有这么一个高人叫戚继光。当时有好多小故事都传到京师，皇上也都听见过。你比如这个戚继光在闽浙沿海剿倭寇的时候就知道了，说这个倭寇啊某一天要从某处经过，那好，咱们就去堵他们去吧。提前一天带着兵就来了。哎，到这之后呢，天亮前让士兵啊每人砍一棵松树，就在这个道路两边抱着这棵树跟这坐着，这词儿叫执松而坐。赶等这个倭寇打着过，拿眼一打一看，前面呢全是树，以为没事呢。往前这一走，戚继光吩咐一声擂鼓，咚咚咚咚咚，鼓声一响，众将士就把松树就扔了，哇，全冲过来了。天降奇兵，倭寇是惊魂丧胆啊，都被斩杀，大败而散。就这个呢，都是鉴于史料记载的。还有这个福州，福州好多人都去过，有一个小吃叫光饼，到现在还有卖的了。传说就是这个戚继光为了行兵打仗发明的。这个光饼反正像北京的烧饼，带着甜咸味儿。因为戚继光带兵啊行军打仗，有时候这个将士也没有功夫吃早餐，怎么办呢？戚继光就让那个军需啊负责伙食的烙这烧饼，像铜钱似的，当间有个眼儿，有眼儿啊他就拿绳子挂起来，拿绳子一穿就挂在铠甲接缝的地儿，这个将士们呢边走边吃，就省去埋锅造饭的时间了。哎，所以说大伙管这个呢叫戚继光饼，到后来叫白了呢就直接叫光饼。你看这个玩意儿，他军中不可一日无粮啊，就说明戚继光呢处处那么精细。到现在还有卖的呢啊，有去福州您尝一尝啊，挺好吃。还有就是刚才记得咱们以前聊过一次，说这个戚继光怕媳妇儿这个事儿，这个事儿呢其实还有后续。这个由于什么呢？戚继光斩子嘛，他当时就一个儿子，由于是犯了军法，把儿子斩了。斩了之后呢，他是严明军纪了，媳妇儿不干呢，夫人呢很生气，就是你不是把儿子斩了吗？好，哎，我这个岁数也生不了了，咱干脆这一辈子就咱俩人过日子，你永远不允许再纳妾生子，这夫人当时说的。可这个时间一长，戚继光想这个得有后代，没后代哪行啊，是吧？尤其那个年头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呀。所以到后来呢，戚继光就偷偷摸摸的呢娶了两个外室，就纳了两个妾。哎，而且呢这个后来呢就得了俩儿子。可这个玩意儿他没有纸里能包住火的时候啊，消息泄露了，戚继光这夫人气坏了，找着戚继光要人，连这俩妾带着孩子你给我带来。戚继光说那明天再说吧。当时这个夫人的兄弟，也就是戚继光的小舅子，也在这个戚继光的
麾下，他就把他叫来了，说呀，我现在有三个选择，你去跟你姐说一声，上中下三个策略。上策呢，就是子母俱全，就什么呢？这俩妾也得留下，孩子也留下，这是上策。要中策的话呢，让俩妾离开，把这俩孩子给我留下。下策呢，那就没办法了，你要非要杀我这俩孩子呢，我就率着兵先把你姐杀了，再把你杀了，最后把你们全家的宗族就灭了，完事呢我就弃官逃走，我就不干了，完事我在辕门以三痛鼓为令，等你的消息，咱们军中无戏言。这小舅子一听吓坏了，就赶紧找着姐姐。原文说七行气气，七行啊，磕膝盖当脚走，往前跪爬，求姐姐，你就这事儿你别这么闹了，是吧？先说这上策，你能不能答应啊？那门也没有，上策不行。哎呀，上策，那中策呢？中策就是让这俩妾走，把孩子留下。那还也不答应，不答应，就听外边那个三通鼓啊，这鼓声啊，雷得很紧，把这个弟弟急得直哭。姐姐，你死了不足惜，你不念咱们灭门吗？这个夫人呢，也是终于答应了，把这俩妾叫来，令各杖数十下，就是拿棍儿一人打了这么几十下，把这俩孩子留下来了，答应收留这俩孩子。到了次日吧，这俩妾就给赶出去了。反正这俩妾呢，回着娘家呢，守制不嫁。又过了些年呢，戚夫人死了。这俩人呢又回来了，当然这也是个民间传说，咱也不知道具体是真是假。还有一个有关戚继光好玩的一个故事，戚继光当这个福建总兵的时候啊，曾经抓到一只老虎，用这个铁链子拴着养着，让这个人呢喂，每天喂老虎得喂这么十多斤肉。哎呀，养老虎的这个挺难受。为什么呢？你这要养猪养狗还行，养老虎没养过，又累又害怕，这怎么办呢？这后来呢就搞这个医生啊，搞贿赂。这个医生啊是专门给戚继光看病了，哎，你给出一主意，怎么能把这事给我免了。哎，医生就答应了。赶巧了，这戚继光呢闹眼睛，哎呀，眼睛疼也不是什么毛病，请这大夫看吧。这医生就去了，哎呀，您这个眼睛啊只有一个办法，老虎的眼睛可以治您这个病啊。戚继光说，那行啊，咱有老虎杀了吧，把老虎杀了，把眼睛取出来吧。哎，这边把老虎一杀，眼珠子取出来，喂老虎的那差事呢算熬出来了。过些日子呢，戚继光呢这眼睛算是好了，但是呢到死也不知道啊，那是有人合伙骗他杀的老虎。当然这都是民间野史，真正说戚继光呢，还得说是他到了北方，到了这个朝里之后的所做的这些个事儿。当时跟戚继光一起调任冀北的呢，还有他的一个老上司叫谭纶。这俩人既是老搭档，又是老朋友，在对外呀、对敌上呢，他这个主张啊一致。张居正一开始呢，跟戚继光这个私交啊差一点，就是通过支持谭纶提供了这个有力的后盾。这个谭纶呢是文官，但是能带兵，好多抗倭的名将啊都是他的部下，这很厉害。当时呢谭纶上书说，我们这个边防事务啊，干涉的大臣呢、太多了，争来争去没有效率，也做不了真正该做的事儿。文臣们不同意，说这个边关事务你不能一人说了算呢，我们不管你乱打仗这哪行啊，希望圣上裁决。两边都上书到京城，过了没两天吧，兵部跟督察院下旨，皇上已经答应了，边防事务就交给谭纶和戚继光，其他人不要去打扰。其实这个决定呢，就是张居正这个多方周旋啊，向隆庆帝建议的这么一个结果。排除了这个干扰之后呢，张居正呢还想方设法给戚继光呢升了官，得让他大展拳脚啊。当时这个戚继光的职务是什么呢？是三镇兵务。他自己说了，他说，嗨，我虽然呢是个三镇的兵务，
但我上面还有各个镇的总兵啊，碍手碍脚的，我怎么能够施展拳脚啊？没法干活啊。哎，没过俩月，京城传旨来了，给戚继光升官，升成了三镇的总兵。你看这一下，这个你要想练兵啊，制定军规啊，这就方便了很多。这个呢，这都是张居正呢四处奔走给他促成的。张居正还力挺戚继光修筑长城。明朝的长城在嘉靖年间就已经开始修筑了，但是戚继光巡视了一下，发现不行，这些个城墙啊很低薄，破损又严重，你就没法说这阻挡人家蒙古人的武装袭击，这不可能。旧长城又不能掩蔽士兵，你跟那藏都藏不住，又没有地方呢这个存这些个军火器具，人家敌军只要找一高地儿一射箭，你这儿有多少人也全完。所以戚继光上书要求城墙上面呢要加修空心的敌台3000座。敌台呢它就是一个城墙上的防御工事，有那个箭窗，还能储藏这个武器，可以大大的加强城墙的防御。但是这个他这个要求这个上书之后不管用，因为朝里边几乎就没有人同意。史书上记载，人情汹汹，流言四起，政府诸公聚而求霸，就到处串他的闲话，所有人说就别干了别干了，都这样。戚继光的老上司谭纶也后来有点反对，这个一开始啊我是建议要修敌台，但是试了一试这个耗资太大，所以这个主意得好好考虑。这一下你眼瞅着修筑城墙的计划就泡汤了。那这个时候张居正啊又一次选择支持戚继光，就为了解释这个修敌台好处啊，他得说服啊啊张居正。一个咱们史书上记载说，张居正因机解惑，舍己御弊，什么意思呢？哎呦，说这个为了这事儿费劲费大了，口干舌燥，舌头都快掉了啊！当然这有点形容啊，这就是夸大的意思。但是不管怎么说，经过张居正的劝说，明穆宗表示支持。到隆庆五年的时候，3000座敌台全部建成。哎呀！14路楼叠相望，2000里声势相援，这个防御系统很厉害。蒙古人呢有几次小规模的进犯都被戚继军击败了。从此之后呢，这个戚继光和蓟镇长城一起威慑着鞑靼人。他是由于这个戚继光使得蓟镇长城呢是精良坚固，所以到现在八达岭长城底下呢还摆着戚继光的雕像。这个戚继光能够四提将印，那么感谢谁呢？主要是张居正，大靠山呢。这俩人除了贤相良将，咱俩人互相欣赏互相支持之外，戚继光的情商很高，为人处事呢挺老道，很聪明。我们可以看看啊，在这个抗倭战争里边呢，跟这个戚继光能并称鱼龙戏虎的于大佑，他在这个抗倭初期呢就已经这个深入战场了，战功也挺显赫，战功不在戚继光之下，但是呢他就是因为没有跟文官集团打好交道，为人耿直，几次呢被冒领军功，而且他一旦战败了，文官就让他背黑锅，含冤入狱，很憋屈。戚继光不一样，据说这个经常给张居正送礼，野史上也说过食够千斤鸡，千斤鸡也不是说1000斤的一只鸡啊，不是，就是食够，什么意思？就经常去买，千斤代表很贵，那个鸡说的是胡人美女，现在说就是经常啊花很多钱买外国美女给张居正送去，而且呢还自称自己呢是张居正的门下走狗，这个态度已经非常的谦卑。他这么做呢，反正也有他的原因，因为他亲眼看着他自己的父亲当初就因为不奉承权贵丢了官了。野史里边呢反正还有说戚继光给送媚药的，送什么呢，反正那就不好说了吧，这个东西姑妄言之姑妄听之。不过呢张居正跟戚继光的关系呢
应该也不见得就那么势利。张居正你看有一封信，有据可查，他记录说戚继光啊给我送礼物来了，但是觉得太贵重，我就象征性的留了一点，其他的呢还回去了。所以呢戚继光这个送礼，你说是感谢知遇之恩呢、还是有别的原因，这就见仁见智吧。张居正活着的时候权势熏天，那没有人敢惹，很厉害。可死了之后呢，就遭到了朝廷的这集体弹劾。那咱们首先说张居正，大家也都熟悉，他是江陵人，所以呢也把他叫张江陵。他是明朝中后期的政治家、改革家，万历时期的内阁首辅，他辅佐着万历皇帝开创了万历新政。张居正是神童啊，五岁念字，七岁就懂这个六经大义，十二岁中秀才，十三岁参加乡试，十六岁中举人，二十三岁呢中进士。所以说他这个科班出身就叫啊，到后来从这个吏部左侍郎兼东阁大学士，又迁任内阁次辅啊，吏部尚书兼机电大学士，一直到这个隆庆六年万历皇帝登基，张居正代替高拱啊为首辅，那很厉害。他这个内阁首辅十多年，实行了是一系列的改革措施，而且用了很多的名将，平定了什么西南的叛乱呢，在吏治上呢采取了考成法，考核各级官吏，虽万里外朝下而悉奉行，政体为之肃然。1582年7月9号去世的，活得多的岁数呢58岁。赠上柱国啊，谥文忠，谥文忠这就是皇上给他的字儿。他是明朝唯一生前被授予太傅太师的大臣。但是呢他也没想到，他由于他一切的改革，这东西他损害了一些个官僚大地主的利益，当然在政策和用人上也有些失误，所以他死之后呢受到了报复和攻击。神宗啊，怎么说呢，张居正在位的时候呢是尊张居正为师，但是呢皇上心里边呢对他也不是太爱看，所以他死之后呢皇上有点要报复。死的第四天，言官们就把矛头指向张居正，这就开始又抄家，差一点开棺啊，开棺把死尸弄出来拿刀切了，家属是饿死的饿死，自杀的自杀，一代能相之家落的挺可悲的一个下场。当然一直到后来到了天启皇帝明熹宗那会儿才想起来，哎呀，昔日有一个大功臣打算如何如何，但都晚了，世间再无张居正嘛。戚继光跟他是一条绳上的蚂蚱，那也就失势了。这个有人就上书说，戚继光那会儿啊在南边战功卓越，到北边没什么事干，还回去吧，就给调到广东了。到广东之后呢找个借口呢也就免了他的官了。到后来身体不好呢，反正据说那个媳妇儿闹得特别不愉快，有说死了的，有说跑了的，反正以致戚继光得了病都没钱治。万历十五年十二月八号，戚继光呢得了一场大病之后呢去世了。可以说一代名将戚继光度过了一个凄惨的晚年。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到了咱们这个郭论的时候了。你再过些日子呢，咱们这儿来一个传统的节日，就是端午节。这个说到端午节呢，大伙儿都很熟悉，这是咱们中国人民一个传统的一个节日。说相声呢，一拜师，师傅就得告诉徒弟，以后不管你多么的有名望，成为多大的腕儿，挣多少钱，红成什么样，但是记住了，三节两寿你不能忘。那么三节是什么呢？两寿又是什么呢？两寿好简单，就是师父的寿日，师娘的寿日，就是这俩生日，无论你多忙，你应该记着回来看看来，跟师父师娘师兄弟们聚在一块儿吃个饭，乐呵乐呵。那么这个三节呢，就是中国的三大传统节日，端午节、八月节、春节。简单的说呢，就是说这三个节很重要，你不论多忙，你得去看看师傅去，
加上那两个寿日，这叫三节两寿。这个在民间来说，端午这个词儿，它最早起源呢是唐玄宗的生日。端午被正式定名是开元十六年，也就是公元728年。这个古代人呢，他用十二地支对应月份的这个排列当中啊，五它对应的是五月，所以呢，在这个唐玄宗以后啊，端午在民间就是专门指的是五月初五，也就是现在端午节的由来。当然了，这是民间说法，也没见着文献有什么记载。一说端午，各位脑子里边先得蹦出一位来，谁呀？屈原。屈原应该是端午节的这个传说中影响比较广泛的一位了。史记上记载，屈原是战国末期楚国丹阳人，是这个春秋时期楚怀王的大臣。公元前278年，秦军攻破了楚国的京都，屈原眼看自个儿的祖国被侵略，心里难受，哎呀，怎么也不成了，反正不忍舍弃祖国呗。五月五日写了一个绝笔作《怀沙》，写完这个之后抱了块大石头身投汨罗江自尽。屈大夫一投江呢，老百姓就听说了，哎呦，说你听说了吗？了不得了，屈大夫自尽，咱们赶紧去捞去吧，啊，这个弄船来吧。百姓们就划着船去捞去，一直就划到洞庭湖，也没见着屈原的尸体。哎，那天还下雨，哎呦，这小舟啊小船啊就都聚集在岸边。大伙说是怎么办呢？下雨，下雨也得捞，咱们再来，就又冲进洞庭湖。反正打这儿起，为了寄托哀思呗，人们在这个江河之上啊划着这个龙舟，到后来就演变成了这个龙舟竞赛。老百姓又怕这个，说这个水里头有鱼啊虾什么的，别把屈大夫身体吃了，那得了，说咱们拿点米啊拿点什么扔在江里边吧，啊，让鱼虾螃蟹呢可别糟蹋了屈大夫的尸体。哎，这么着拿米来就团成了团扔在江里边，通过这个就演变成了吃粽子的习俗。当然种种说法都有，也有人说这个不准确，并不是因为纪念屈大夫才吃粽子，因为这天好多传说呢。端午节还有传说，你看在这个江浙一带啊，说是纪念伍子胥，伍子胥也是这个春秋时候的人呢，姓伍名云，伍云伍子胥，楚国人。他的父亲呢，他的哥哥呢，都让这个楚王给杀了。咱们有一出戏全部的这个伍子胥，有的故事呢，你看包括咱们在这个其他的这里边什么这个京剧斩韩信里边唱词也都说过啊，说这个楚王嘛，金顶点改换银顶轿，吴湘女改换马昭仪，平王无道纳而复，才把他性命剑下劈。反正是在楚国啊待不了了，因为父亲哥哥都让楚王给杀了，就逃出来了。逃出来那就外边到处都是通缉令，要抓这个伍子胥。这个伍子胥呢长得很奇怪，这个相貌啊，那会儿还没有照相，也就画师呗，画师们画也就画一大概，说这伍子胥可能长这样，贴通缉令。哎，似像不像这么个通缉令还让人一眼认出来了，怎么呢？就是长得太奇特。究竟伍子胥长什么样呢？这个就是古书上包括野史上的说法，说这个伍子胥身上有三宝。这个三宝呢就是三大特征，分别是什么呢？头发中空，板肋，牙齿是一整块。这个头发中空，说他那头发呀空心儿的，就跟葱似的，中间是空的，这玩意儿很少见。
一般来说哈，这发质好健康，那头发都是实心的，一般发质太差了，它会分叉，分叉可能就是从中间那空了，然后哎岔开了。但说这长了一脑袋都跟葱似的，这确实是奇人，没有这样的。第二个呢，说是板肋，板肋就是他那肋条啊，跟常人不一样。咱们这个肋条一根一根的肋条骨嘛，它是板肋。板肋什么呢？一整块儿，这个肋骨呢长成了一块板儿，中间没有缝，这样的人呢很厉害。就还有一位，当年有一位晋文公，重耳走国，那重耳也是这样，就这个很厉害啊。据说中国历史上有好几位是这样的人，说长成这样人呢，力大无穷。项羽就是这样，还有这个跟着关公关老爷那周仓也是，水浒的阮小二，隋唐的李元霸，这些位都是板肋。咱也不知道这怎么练的吧啊，可能是强身健体啊，练的这个肋骨上没缝了，都算是板肋吧。第三个特征呢，说这个伍子胥那个牙呀是整块的牙，咱们的牙齿是一颗一颗的，他那牙整体的，上面一块下面一块，你这玩意很奇怪啊，咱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也许可能是大家逃出来时间太长了，有日子没刷牙了，是不是牙垢太多把牙缝填上了，也没准儿。反正就是这么一个状态，有三宝嘛。但这个东西他逃出来着急啊，咱们有出戏文昭关不就是吗，就住在这个东高公的家里边，说这怎么办呢，夜不成寐睡不着觉、啊、打算过关过这个昭关，又恐怕抓着，哎呀着急啊，在屋里边坐着折腾一夜，天一亮东高公进来一看，说您这个头发胡子怎么全白了，照镜子一看，哎呦这一宿头发都白了，把镜子一摔哭了，说我一事无成两鬓斑呢啊！东高公说你别难过，这好兆头。怎么是好兆头，你看你平时你那样大伙都知道，你看现在这样啊，头发都白了，你这像个老头了，可以蒙混过关了。这伍子胥照镜子一看，头发呀胡子呀是白了，可这脸不老，那怎么办呢，得了再想办法吧。这东高公啊熬了一盆那个汤药，这汤药还带毒，煮开了之后往伍子胥这脸上一泼一烫，哎，把脸毁了，色泽也变了啊，这脸上烫点什么疤了呀麻子什么的吧，反正就混过了昭关。后来这个伍子胥奔向吴国，帮助吴国打楚国。到那个年头就说伍子胥这种做法好多人认为不可，虽然说这个是楚王杀了你的父亲杀了你的哥哥，但你带来外人把自己的祖国给灭了，所以那会儿有人说伍子胥你就算是楚国的汉奸了。五战而入楚都，楚平王已经死了，死了那也不行，说把这个楚平王死尸啊挖出来，鞭尸300，以报杀父兄之仇。那么后来吴王阖闾死了，他的儿子夫差继位，哎呀这个吴军呢士气高昂，百战百胜，就把越国打败了。越王勾践说咱们请和吧，伍子胥说别同意，应该彻底消灭越国。夫差不听啊，但是后来人越国贿赂啊，又献了西施什么的，用了很多办法这个陷害伍子胥。最后吴王夫差赐子胥一口宝剑，你死吧。伍子胥死之前就说我死了以后啊，把我那眼珠子挖出来挂在城门上东门上，我得看着越国的这个军队怎么杀进来把吴国灭了。说完这话之后呢，子文死了。你这话传出去，夫差那能不生气吗？就把这个子胥的尸体啊，5月5日扔入了大江。打这起，老百姓就说：“哎呦，这个端午节咱们是为纪念伍子胥。”那这是一个说法。还有一说法，有人说这是为了纪念东汉有一个孝女叫曹娥，
咱们知道一故事吗？这个曹娥舅父嘛，曹娥是东汉上虞人，父亲呢在江里边溺水死了，好几天不见尸体啊。曹娥多大呢？14。哎呦，哭啊！顺着江边找父亲的尸首，一边找一边哭。过了十几天，就5月5日这天，他也投江了。投江5天之后，抱着父亲的死尸飘出来了，这传成一个神话了。这是孝女曹娥，她有个墓，这个墓在哪儿呢？就是浙江绍兴，在这儿。后来人们为了说纪念曹娥的这种孝节，在这投江这个地儿呢，兴建了曹娥庙。他住这村呢，这镇子呢，改叫曹娥镇。殉父之处呢，定名叫曹娥江。基本上来说，也就是这么几个传说，这才有的五月端午。但是到了五月端午呢，有一个必须要提的呢，就是咱们老吃的这个粽子。这个粽子好几个名字，有叫角黍，有叫粽和，有叫筒粽，它可能跟方言呐，跟什么都有关系。反正不管叫什么吧，粽子大伙儿也是都知道的。中国人吃粽子这个习俗应该是传承了有几千年了。有的呢，到这日子就自个儿家里包，连老的带小的啊，泡上粽子叶儿，泡上江米，泡上各种的馅儿，各种料，包。也有的省事儿，因为现在您说超市、商店各式各样的成品冷冻的粽子呢，很多，买省事儿吧。反正一说粽子呢，就是南方、北方两大阵营。到了北方吃甜粽子，小枣的、蜜枣的。还有这个豆沙，当然还有的包在里边搁点豆子，搁点豆子呢不搁馅儿，到时吃的时候呢蘸白糖。南方的这个粽子呢，咸口的偏多，什么腊肠的、火腿的、鸭蛋黄的，什么各式各样的吧都有。我是天津人，一直在北方，所以说按我的口味来说呢，吃惯了这个饮食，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一个习惯问题啊。你说你这个，你非在里边粽子包个什么鱼香肉丝的呀，包个什么这个宫保鸡丁的也没事儿啊，也没人管。但是这个这我个人来说，肉的还差着，接受不了啊。也不是不能吃，但是不如这个小枣啊、豆沙这类的好。豆沙的呢，现在卖的那些个粽子里边的豆沙太腻乎了，也就是说太细了，也吃不了。还是那种家里做的红豆沙，我们管那个词儿叫糗啊，糗豆馅儿啊，煮红豆里边搁这个红糖，慢慢的熬，熬到最后，哎，把它弄烂乎了，自己再包，觉得这个味道好。当然，这个南北文化吧，饮食文化的分歧是大伙儿的口味有不一样的偏爱啊。你反正你甭管甜的咸的，你爱吃就是好粽。这个端午节农历的5月初5，这个在古代民俗的这个俗记禁忌当中认为这个是毒月，恶月，得驱五毒。五毒是什么呢？蝎子、毒蛇、蜈蚣、蟾蜍、壁虎。还有种说法是把壁虎换成蜘蛛，但是说壁虎的这个居多。这个呢是中国民间盛传五大毒物。因为这个天啊，一到这会儿逐渐的越来越热了，而且五月五呢又是九毒日之首，所以到这一天按习俗喝雄黄酒，带香包，插这个菖蒲艾草，都是为了驱邪避恶。咱们说这个白蛇传不就是吗？白蛇传里边这个，那端午是白素贞最怕的一天，蛇见雄黄，鬼见阎王嘛。端午节啊，万民同乐，大伙儿高高兴兴的。但是呢，大宋临安城这天出了一个这个爱情的悲剧。开药铺的这个许仙，有说许仙的，有的说许宣，宣传的宣啊，这俩名字都对。家里有一媳妇儿，白素贞，白娘子，来吧，人家家都喝这个雄黄酒，咱们也来一杯吧，喝吧。白蛇来一杯，喝完之后，好家伙！呀，腹如刀绞啊！结果变了，
变了一大蟒蛇，把这个许仙呢吓死了啊。这就是一杯雄黄酒引发的血案。现在好像戏曲啊或者电影电视剧啊说这都是法海给许仙出的招，但是早年间这个其他的传奇啊小说啊一些个民间的故事里边，那会儿没说是法海干的，因为那里边这会儿许仙不认识法海，他就是家家都喝咱们也喝，这叫什么呢，与贤妻辟邪解毒同赏佳节。小青也提前说，我说娘娘，明日端午佳节，家家户户皆要买用雄黄酒，俗话说得好，蛇见雄黄酒犹如鬼见阎王。不过白娘子觉得自个儿修道年久，岂怕雄黄，她觉得我能力是没问题的了，我不在乎，那结果中招了，是吧。这个端午喝雄黄酒在明代已经成为了这个非常流行的事了。咱们看这个《警世通言》里边不有句话吗，说今日是个端阳佳节，哪家不吃几杯雄黄酒啊。那《金瓶梅》不也有这个吗，说春梅置了一桌酒席，和孙二娘陈经济吃雄黄酒解宋欢愉。这个习俗到宋代就蔚然成风啊，很多诗里边都写这个，包括苏东坡不也写过这吗，万寿菖蒲酒，千金琥珀杯。这个习俗在明朝依然还很兴盛，但是因为这个雄黄酒的竞争啊，到后来到逐渐的这个销声匿迹了。这个端午节的由来流传最广的是纪念屈原，但是它的根儿呢是树正驱邪啊，有一个美好的一个愿望，所以在过去吧，民间还有这个端午节挂钟馗像驱邪的这么一个习俗。钟馗就不用多介绍了，大伙儿也都知道，捉鬼的能人高手。古书记载是唐初长安中南人，铁面虬髯，长得不好看，但才华横溢，而且呢正气浩然，刚正不阿。他是这个中国传统道教神仙里边唯一的这个万应之神，就是要福得福，要财得财，有求必应。民间传说呢，他这个能打鬼，驱除邪祟。这个说这个唐玄宗做梦嘛，啊，唐玄宗又身体不舒服，找这个太医诊治也不管用。夜里做梦，梦见一大一小俩鬼围着大殿跑，跑来跑去呢，大鬼捉住小鬼，抠了眼珠子，搁嘴里边吃了。这个梦里边唐玄宗就看这个大鬼外戴个帽子，穿个蓝袍子啊，胡子扎扎扎扎，说你谁呀、啊、大鬼说我叫钟馗，钟南山的进士，因为这个相貌丑陋，科举没录取，自杀死了啊，我发誓要除尽天下的妖魔鬼怪。玄宗醒了呢，病就好了，哎，就把这个化圣吴道子讲来了，把这梦里边所见讲给吴道子听，吴道子呢一会儿就化出来了。玄宗说这怎么跟我做了一样的梦似的，怎么这么像呢，是不是。由于这个皇上本身是很狂热的道教信徒，所以呢他一支持钟馗作为这个捉鬼之神，这个地位呢就确立了。唐宋时期一到岁末除夕，人们就挂这个钟馗的像。当然这里边很多还有其他的文艺作品什么呢，咱们就不用多说了。民间悬挂钟馗图啊，最早是除夕，那后来就改了这个端午节。这是因为乾隆22年闹瘟疫，死了不少人，没办法了，这挂钟馗像。打这起呢，老百姓就习惯了，说5月5端午节请钟馗对付这个五毒啊，这样的话呢，一年能够很顺利，是这个意思。端午这天除了挂钟馗像，还有跳钟馗。跳钟馗是一个很古老的民俗活动吧，分南北两派，南派是以古徽州歙县地区啊，这个比较突出，跳了有400多年了，跳得好。北派呢是以这个陕西西安那边有个户县来这个跳钟馗。跳钟馗的意思其实就是体现了民众崇尚钟馗，刚正不阿，除害啊降妖这个美好的愿望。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到了咱们郭论了。前些日子又到了这个高考了，头天这个手机上就接到了这个通知，说可能为了高考手机呢信号不太好，如何如何，希望大伙儿谅解。那当然得谅解了，是不是。尤其我看这个网上好多家长
做妈妈的穿着旗袍，拿着向日葵，就希望孩子们旗开得胜啊，一举夺魁。这就是可怜天下父母心呐。也不知道各位听众您身边考生们考的都怎么样，是不是？当然了，考得好，马到成功，旗开得胜，这是最好。万一要是考得不好呢，也别太难过，是吧？一考定终生，这玩意儿也说不准。多大的手啊，端多大的碗，多大嘴吃多少饭，挺好，活法不一样。这个拿古代来说吧，古代没有高考，对于读书人来说，这个最重要的考试就是科举。只要通过科举考试，那个朝为天舍郎，暮登天子堂。早上起来啊，你还跟家种地呢，到晚上呢，你就坐在金殿上跟皇上聊天了，就这样的很多。你看历代状元里边那有多少名人呢？唐朝大诗人王维，大书法家柳公权，还有宋朝的文天祥，这都了不起的人物，那都是状元出身。但是呢，咱们划分两头，这历史上好多落榜学生的成就呢，比状元还大，那名声比状元还要响。所以咱们今儿呢，闲着闲着，下雨天打孩子啊，咱们这个聊聊闲天，跟各位说一说古代这些个比较厉害的落榜生。以前我记得我跟大伙聊过科举，你想当个状元呢，中个进士，得经过层层的筛选，这一层层严格的乡试、会试、殿试，考场如战场啊，那造成大量的很厉害的落榜生。你比如说有一位叫韩愈的，韩愈咱们都知道吧，唐宋八大家之首啊，韩愈啊，课本咱学过人家文章啊，这一说师者传道授业解惑，那人家说的这位大爷就是落榜生。你要说这写文章写这么好，怎么也能落榜呢？啊，那确实落榜了，还落榜好几回。韩愈20岁的时候呢，进京参加进士科的考试。咱们之前郭论说的那个唐高宗李治那期的时候，咱们还说了吗？唐朝的进士科考试特别难，也不止一般人这么觉得，唐朝的那个大文豪们反正也都觉得难。李白根本就没考过，杜甫呢是这个放弃了进士科，改考明经科，等于就是没有报考本科。唐朝的进士就难到这个程度。这个韩愈对自己挺自信，报名参加考试，连考3回，每次考完呢感觉很良好，这我写这个啊，字字珠玑都挺好。但是呢，阅卷的老师不这么觉得，所以一发榜就傻。那么为什么韩愈的好文章在阅卷老师那儿行不通呢？我们需要介绍一下，你当时这个科举考试要求学生啊，作文的时候要写骈体文，骈一个马字，一个病一个病字，什么意思？就俩马拉一辆车，这叫骈。但是引申出来意思就是对仗、对偶两个一样，这叫骈。骈体文讲究就是对仗工整。你比如说，落霞与孤鹜齐飞，秋水共长天一色，这叫典型的骈体文。每句话几个字儿，第几个字儿什么声调，怎么用典故，它都有严格的规定。这个东西呢，它确实你看辞藻华丽，气势磅礴，但是它表达情感跟观点它受限制，因为你净考虑它这些形式上的东西了，所以有些个你的想法未必完全准确的表达出来。韩愈就不喜欢写这个，他喜欢写散文、古体文。那这个古体文是他当时所在那会儿唐朝的古体文，因为这个东西呢，它不受格式的拘束。他在考场上他也写古体文，那你主考官人家不爱看呢，落榜了，哎呀，很难过。归置东西回家吧，来年还来考考考。他考了考第四回，考第四回一看，有今年科举的考题跟去年差不多，他乐了，好，那行了。他把去年写那个改了改，他又来一遍。老韩也太犟，说去年没考中那文章，今年继续写还教。一样的文章，不一样的命运呐。这一年进士科的主考官是当朝的宰相陆贽。
陆大人反复读了韩愈的这个考卷，哎呦好啊，说这个谁写的啊，就没有一点那个很浮夸的那个骈体文的那个味道。再一查，嚯，去年就写的一样的了，没被录取，很生气。说这么好的文章你们竟然不录取，埋没人才。你看了吗？同样一篇文章落到不同的考官手里边，差别就这么大。就这样，第四次考科举的韩愈中了进士了。所以有时候考得上考不上啊，真是看运气。韩愈自个儿写的文章啊，这千里马常有，伯乐不常有。在落榜生里边呢，还有一个官做的特别大的，就是前些日子咱们聊这个戚继光的时候咱们说的，明朝万历年间内阁首辅张居正。张居正从小那就是学霸呀，外号江陵才子，13岁参加乡试了不备受瞩目。张居正那场考试的主考官呢叫顾林，这个顾的人善于识人呢、啊、俩人差多少岁数呢，顾的人比张居正啊大将近50岁。俩人一见面，这个顾的人就让张居正这个谈吐震惊了。那没多大呀，那十几岁孩子嘛啊，震惊到什么程度呢，顾的人很郑重的以对待成人的礼节对待张居正，而且特意的把自己的儿子叫出来，儿子你看看啊，你看好了，爸爸这小朋友叫张居正，这以后啊是要成为国士的人的，你以后呢会见他，他肯定会看在你是我儿子的面上照顾你。什么意思，就是说13岁的神童张居正考试去，主考官阅卷人欣赏的都不行，那能中不了吗？但是呢你瞧，好多事也难说。这个张居正在考试前写了一首诗叫题竹，说竹子绿遍潇湘外，疏林玉露寒，凤毛从尽节，直上尽头干。诗写的不错，但是有点夸自己，有点自负，说我这个像竹子一样既清高又有能耐，而且我这一直往上窜，我了不得。这种自负跟高傲，这个让顾的人看完之后呢很担忧。顾的人想，我这回要是让张居正中了举，朝廷估计得多一个心浮气躁的文人墨客，少一个栋梁，不如这样，我趁他岁数小磨练心性，得大笔一挥，江陵才子张居正落榜，神童当官了呀。这一下好家伙，这么大的挫折，心里也别扭。顾的人没瞒着他，我告诉你，你这次没中举，我干的。完事连解释都没有。三年之后，沉淀一番的这个张居正又来参加乡试。这个乡试三年一回，这个跟之前说韩愈参加的进士科不同。哎，这回是终于中举了。考中之后，张居正得去拜见顾的人呢。顾的人很高兴，说你以后是要做国家栋梁，我耽误了你三年，这是我对不起你，但是我希望你不要做年少成名的文人，你要有更大的抱负。说的话呢就把自个儿的腰带解下来了送给张居正，说以后你是要佩戴玉腰带的人，我这条啊这是犀牛皮的，配不上你，你先凑合凑合吧。什么叫玉腰带呢，咱们说玉带嘛，明朝的官员品级不同，腰带质量不一样。玉腰带品级最高，就是咱们说的玉带，一品以上的官才能戴呢。咱们老说蟒袍玉带，说的就是这个，这是身份尊贵。顾的人就这种赞赏，这个不言而喻。所以有的时候落榜啊，不是因为才学不够，是为了让你啊变得更好。还有一个落榜生挺有意思。这时候挺到今天我们也觉得这大才子而且好玩，宋朝的大词人叫柳永，原来不叫柳永，叫柳三变。这个柳永这个名是后来改的，本来名字呢叫柳三变，书香门第，官宦世家，真是饱读诗书。这个18岁进京赶考，那狂的都不行了，作词写自己定然盔甲登高地，
什么意思？我肯定是状元呐，除了我你们谁也不灵啊。考吧，考完了。当时的皇上是谁呀？宋真宗。皇上为他下了一道圣旨，批评他，说柳三变写的东西用词浮靡，不得录用。你想想，这还了得吗？但是这柳三变看完很生气，他写了一首词怼皇上。最后一句的话有意思，您各位您感受一下啊，青春都一响，人把浮名换了浅斟低唱。什么意思啊？青春短暂，你给我那个功名利禄啊，我觉得没什么意思，我换成手中的酒，换成了耳畔的清歌，哎，喝了酒听着歌，那个多开心呢。好家伙，列位，怼皇上啊，蔑视功名，鄙薄朝廷。结果这首词那火了，火了跟现在那个公众号那文章似的，传遍大江南北。你别看他落榜声，他这个名头比当年的状元还厉害。你现在那状元没有人知道啊，但提他都知道。转过年来，后来他又科考去了，又科考，皇上也对得起他。皇上说了，好啊，好去浅斟低酌，何要浮名，且填词去。就是你之前不告诉我了吗？你觉得你那个浅斟低唱都挺好啊，满处写这种词儿，你要什么功名利禄啊？你填词儿就挺好，去填去吧。这个柳三变接到这个圣旨，他喝出去了，对外他说了，奉旨填词柳三变，一天到晚的玩吟诗作画啊，流连这个花街柳巷啊，他写那个词，朝廷啊说了，说他写这叫吟词艳曲，但是在民间那越来越有名。后来过了将近得有20年，到了宋仁宗了，广开恩科，这柳三变把名改成柳永，这才考中了进士。我猜这个名是为了科举考试呢特地改的。当年这个柳永这个词啊，皇帝不喜欢，但是现在呢很多人很喜欢。你看那个变纵有千种风情，更与谁人书，衣带渐宽终不悔，为伊消得人憔悴。你这样的千古名句人人传颂，落榜就落吧，也就那样了。还有一位，这位考试考的时间挺长的，就是《聊斋志异》的那个作者蒲松龄。这个清朝啊，科举首先得有三场，这个县试、府试、院试，这三场考中了，你才是秀才，具备参加这个乡试的这个资格。蒲松龄少年得志，那同试第一的成绩，取得了秀才的称号。可是您得这么说，世界上好些个郁郁不得志都是从少年得志开始的，蒲松龄蒲大爷就是这样。这个秀才得的真快，但打这儿起，这秀才一当了半个多世纪，打19岁考到66岁，考了10次以上的科举，21岁落榜，24岁落榜，27岁落榜，30岁他爸爸去世没考，33岁落榜，48岁写错了答题的纸落榜，51岁得病了落榜。他这个大半辈子都是复读，始终就跨不过科举的坎儿。咱最值得一提的就是他48岁，就刚才们说写错了答题纸那回啊，就这一年他去考试去，一看考题，哎呀，这太好了，打到我手心里边，没有我不会的，写吧，拿起笔来刷刷点点写，写着写特别好，突然间愣了，完蛋了。怎么呢？这个清朝的这个科举啊，它是有严格的格式要求，每张纸上只能写12行，每行25个字，写完一页写第二页再写第三页。蒲松龄写的太激动了，一不留神呢，这他翻漏了一篇，写完第一页紧跟着就写第三页了，把第二页落下了。这个在科举考试里边叫什么呢？叫阅符，不仅不会录取，而且还得贴大字报通报批评。蒲松龄写完这个之后，又坏了，傻了，自己都说得意即输，回头大错，此况何如？
觉千瓢冷汗沾衣，一缕魂飞出舍。我很得意跟那写着，一回头写错了。这个状况什么样呢？一千瓢凉水泼我，我魂都飞了。得了，那就拉倒呗。这一辈子都没考中，但是并不担心他写出什么巨作来。别的成绩没有，人写了个《聊斋志异》。这本书很受现代人推崇的一大特色，就是表现了科举制度是怎么把人逼疯的。那这点他有发言权呢。那蒲松龄写的惟妙惟肖，每年科举那么多进士，今天谁记着？但是就因为这一本《聊斋志异》，后世都记得蒲松龄。明代还有一个大医学家叫李时珍，也曾经三度落榜。因为这个李时珍的父亲呢，也是医生，在古代呀，医生这个地位很低，生活艰苦，那不像现在，包括您到国外去看去，这个医生、律师啊，什么这都是上流社会，在那个年头不行啊。所以李时珍他爸爸呢，就不愿意孩子继承家业，你改还是科考去吧，到那儿你那拿个名次什么的，咱们家就算熬出来了。但是李时珍觉得，哎呀，这科举考试老写这个八股文呐、啊，这个没劲，心思也不在这上头。连考了三次都没考中。有一次因为这个念书啊太辛苦了，李时珍呢得病了。好在呢，他们家里是干这个了，他爸爸给孩子治病吧，好长时间才把他调理过来了。好了之后，爷俩商量说这怎么办呢？那我不想念书了。我就想跟您一样当大夫，他爸爸也没辙了，那就学这个吧，学这个呢，家里还有个照应，就家里不会别的，就当大夫吧。咱现在这个高考呢，得有不错的分才能学医呢，是不是？当时那不像现在，那会儿他尤其家里干这个，说学就学，学了四年，就具备了独立行医的能力，名闻全国啊，他曾经成为了名医啊。那会儿明朝呢，有一个王爷，楚王。楚王爷家那儿子呢，世子啊，抽风，请了好些个大夫啊，您给治不好，没有办法。结果说有这么一个叫李时珍的，拿去吧。李时珍去了，到那儿药到病除。楚王高兴啊，你留在我府里边吧，就留下了。过了三年，皇上呢招选这个天下的名医，楚王说：“我这儿啊有一个叫李时珍的，他很厉害，让他去吧。”就推荐他入宫，做了这个太医。李时珍当太医没几年，发现这个中医的药材不系统，辞职了，我不干了。我呢也不行医了，我来修编医书。用18年野外考察观察，又用了10年三次修改这个文稿，完成了自己重修本草的这个心愿。这个巨著啊，本草纲目，是古代医学集大成之作。李时珍考不上科举就考不上吧，天生人家该当这个大夫，该吃这碗饭，一个奇才，你干嘛逼着人家写八股文呢？是不是？所以这个历史上吧，反正有名的落榜生很多。你看张继写那个《枫桥夜泊》，江枫渔火对愁眠，那就是写的落榜后。黄巢的那个《满城尽带黄金甲》也是落榜后写的，当然黄巢是没考上造反，这另说，这不行这个啊。还有这个苏洵，就苏轼他爸爸，自己考不上，专心培养儿子，俩儿子很优秀，同榜应试及第，轰动了京师，父子三人有才华，后世称为三苏，是不是？这个这么多知名的人物，科举都曾经名落孙山，但最后以各式各样的名字呢千古留名，说明成功的道呢他也不止这么一条，是不是？老话说得好，独占鳌头，本是男儿得意秋，金印悬如斗，声势非常久，锦绣满胸头，何须夸口，生死临头，半字难相救，因此上盖世文章一笔勾。大家好，我是郭德纲。到了咱们郭论了啊，这日子过得是真快，年怕中秋，月怕半，星期就怕礼拜三，凡事一过半呢，这活就好干了。这一眨眼的功夫，郭论也快半年了，说了不少的奇人奇事啊，文臣武将、大太监啊，也有这个小文人，各式各样的人，天上地下，咱们也说了不少了。我得谢谢您各位，
不跟我这较真啊，听我这瞎说。评论呢，其实我有时候也看一看，看看大伙儿都怎么说的。在这个评论里边，就有网友啊提到了，说这个人应该聊一聊，这个人有意思，谁呢？哎，这名儿不错，金圣叹。这个金圣叹这个人呢，他这个时代是明末清初，是一个动乱的时代，所以他这个身份也不太好定义。你要说的是个大文学家吧，也对，书法家也行。也有人说，说他是中国的幽默大师，这个人有才华。咱们这个文学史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腰斩水浒，就是他干的。因为这个水浒传的版本呢，主流版本啊有三个，120回的、100回的、70回的。要从阅读的这个完整性上来说，120回本的故事性应该是最完整。大伙儿从小咱们就看这个呗，是吧？这个100回本的，一般认为呢是施耐庵的版本，即使改动呢也没有太大的这个改变。这70回本呢就是金圣叹的腰斩版，主要是什么呢？他把这后30回彻底给删了，哎，增加了卢俊义的一场梦，这算拉倒。但这个他改的这个70回的水浒传呢，也成了后人眼中这特别经典的一个版本。人呐，要是太有才的话，就很难逃得出这个恃才傲物这四个字儿。金圣叹呢就是这么一位，他是个才子，有才呀。他不光有才，他还是个怪才。因为前些日子咱们这个高考，每年高考咱们都会出现那个作文交0分的那个天才少年啊。古代在科举上，举子们赶考，这种怪才其实也不少。那比如说咱们今儿要说的这位金圣叹，金圣叹那个称得起是经验科场。传说中金圣叹一共参加过4次考试。第一次，哎，来了，来考试来了啊。大家好，你叫张三，我叫李四。哦，你呢？我叫金圣叹。好，同学们大家好啊，咱们考试了。看看今年的考题呗。一看这考题。什么意思呢？考题说了，吾起刨瓜也哉，焉能积而不食。这个是论语上的啊，出自论语。这个金圣叹呢，在试卷上他没写字，他画画，画一和尚，秃脑袋和尚，画了一把剃刀。主考官得问呢，说你别走，你回来，你这个什么意思呢？金圣叹说了啊，此亦刨瓜之一形也，这就是那个刨瓜那个意思，刨瓜那个形状。刨瓜是什么呢？刨瓜就是长得像梨似的这么一种东西，爬藤类的植物，跟这个什么南瓜、丝瓜、葫芦瓜相近的物种。这东西它掉在藤架上，刨瓜就是一秃瓢，所以它画了一和尚，这是形。那画把剃刀怎么回事呢？因为这个《论语》啊，是当年孔圣人说的话。孔圣人说：“这个吾起刨瓜也哉，就是我怎么能像刨瓜一样，就只在这个藤上系着，不能吃，光能看呢？说焉能积而不食，是这个意思。”孔圣人就说：“我哪能像刨瓜一样，跟那个藤子上吊着而不能吃呢？我没用啊，是这么一种，这是一种入世的态度。”圣人觉得呢，天下再乱也得做有利于国家、有利于人民的事儿。金圣叹画的这个和尚跟剃刀呢，跟孔子相反的，他是要逃避世俗，也就是孔子口中说那刨瓜，这就是义。你看这个，这是他的回答。那这个可以给不了高分啊，所以头一次就算白去了。那么到了第二回呢，他又去参加科考了。这回题目是什么呢？吾四十而不动心啊。金圣叹提笔就写：空山穷谷之中，黄金万两，露白霞苍而外，有美一人，试问夫子动心否乎？曰：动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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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写了39个洞。考官问他，你这是怎么什么意思？他说了，39个洞隐藏着40不动心。
你那题目不是吗？无四十而不动心吗？孔圣说，好，前面39个都动，到第40个我不动了。把主考官气的，你赶紧走吧，归着归着吧，啊，又给轰出去了。到第三回他又来了，他估计也没什么事干，他又去了，这位作死去的。第三回又来了，一看今年这个题目西子，金圣叹提笔就写，出其东门西子不来，出其南门西子不来，出其北门西子不来，出其西门西子来乎，西子来乎。哎呀，主考官气得直吐血啊，又给轰出去了，再一次名落孙山。到第四回，您想啊，好家伙，他前三回这都知道了啊，有这么一种，就给他拉到黑名单里边了，不让他考。不让考怎么办呢？哎，这回考换个假名字，改个名，不叫金圣叹，叫张仁瑞。那这回呢，好好考了，也不闹着玩了，也不胡说八道了，正经考。结果直接考个第一，中个秀才。但是你别看中秀才，转身就走，不往上考了。什么意思？大哥就是想证明一下我自己，但是我不想陪你们玩了。他以这个游戏人生的态度参加这个科举考试，所以这个结果那惨败，那是很正常。您想啊，这个他哪怕参加现在的高考，他这么答题，他也不能够得分啊，是不是？反正从那会儿开始，大清朝的科举仕途大门对他算是彻底的就关上了。这个人呢，确实有能的，你看《水浒》《四大名著》，他说改就改，还改出名来了。他出生在明朝万历36年，姓金名彩，字若彩，号圣叹，苏州府常州县的人。他是个算是神童，因为七岁的时候读这个杜甫的诗《远征》，他就感伤啊，人生无常。十岁入乡塾，11岁读这个《妙法莲华经》《离骚》《史记》《水浒》《西厢》，那培养了广泛的阅读兴趣。他这个叛逆打十几岁就开始，上课先生给讲八股文，他跟着睡觉。后来不念了，怎么不念了？就是拿咱如果用今天的话来替他说，就是金圣叹同学认为对清朝教育体制很绝望，教材不说人话。他这个小的时候生活很忧郁啊，不错，日子过挺好。但后来呢，父母早逝，家道中落，他的这个家庭啊，家世啊，生平啊，鲜为人知，到现在也没发现说他给自个儿家里人写的传记性的文字，都是后人从他写的一些个诗词里边找一些个蛛丝马迹什么的。他有一首诗叫《孤儿吟》，后来有人根据这个诗里边描述的场景推测，说那会儿他们家出事了，父母双亡，他呢是老大啊，然后跟弟兄们一起呢分别送走避难。啊，失去了所有的亲人，所以他是一个苦出身，是这么个意思。那么长大之后，这个金圣叹他也不愿意当官啊，你想他考试都考成那样了，当什么官啊，干点别的去吧。那么在20岁的时候，他从20岁到30岁干了10多年啊，有一个活动叫什么呢？伏击。伏击是什么呢？这是就是民间一种占卜的办法吧。哎，弄这么一个带沙子的盘儿，要没有沙子，弄个什么灰土吧，反细着点儿啊，有这么一个，这东西叫铁圈也行，竹圈也行吧，反正是上面固定一支笔。哎，扶着这沙盘啊，上面的笔在上面呢念着哪个神灵附体儿，到时候呢那个笔会动，在上面写字儿，就你想问什么就有神仙来干这个事儿，给你这个说一说你的想法，这叫伏击。金圣叹就干这个了。因为他那会儿他说他是这个天台宗祖师智以弟子的化身啊，他给自个儿起一个名字，他说他叫啊乐安大师。开始干了10多年啊，您要说这个伏击是听不明白，就是跳大石10多年啊，干这个。那今天看就得说他是封建迷信了。他干的这个法事一般竟是当地的有钱的人家啊，或者大文人家里边。最著名的一次就是崇祯8年，在这个叶绍元的家里边啊，招来了这个叶家的那个去世的闺女叶小鸾的那个魂儿。叶家是当地的大姓，家里边文人辈出。叶绍元在晚明
啊，是一个进士，也当过官，后来辞官还乡了。叶绍元的媳妇呢叫沈一修，这俩人呢都是文学世家，一共生了八个儿子五个闺女，都是才貌双全。一家人呢退隐林下呢，其乐融融，挺好。结果这年秋天，三闺女叶小兰得病了，然后这个去世了，多大呢？17岁。不久呢，大闺女因为哀伤过度，也随着就辞世啊，就死了。到崇祯8年，这家里边呢又出事了啊，二儿子呢科举失利，抑郁死了。八儿子呢在这个4月份左右啊，得了一场病啊，惊风也夭折了。老叶家说咱家怎么这么惨呢啊，后来有人说有一金圣叹啊，他这个伏击的本事高，请他来做点法事吧，就请他来了。咱现在分析也许是金圣叹提前就做过研究什么的啊，因为当年这个叶小鸾呢也是大才女啊，因为那会儿这个他父亲曾经回忆过他女儿的形象，说这闺女每日临王子敬洛神赋或怀素草书，不分寒暑，静坐北窗下，一炉香相对终日啊，否则默默与琴书为伴而已。又最不喜拘简，能饮酒，潇洒多智，高情旷达，挺有样的这么一个姑娘叶小鸾。所以说这个在文人圈里面也都熟，来了就干活呗，拿人钱财与人消灾啊，做法事呗，东西都准备好了，开始请神，就给人讲。金圣叹呢就跟老叶就说这个叶老爷，你啊，你前辈子是宋朝啊有一个宋词的大家叫秦观，那个夫人呢是秦观的媳妇儿，你们两口子在轮回的道上跟这闺女啊小鸾呐，反正有点这个瓜葛，反正就说呗，往上倒就说这事儿，说你这个闺女是月宫里边的一个女侍书，还有一个仙名叫韩黄，得了，然后看你闺女说什么吧，这不得请神吗？哎，就把叶小鸾的魂请来了，问他啊，你这个曾犯杀否？回答说曾犯。怎么犯的呢？说了，曾呼小玉出花诗，也遣青丸坏蝶衣。曾犯道否？曾犯淫否？曾犯妄言否？就反正就类似这个话，这只要问一句，那就来两句诗；问一句，那就回答两句诗。这个对话很精彩，因为这个太长了，咱们就不复述了。您要是感兴趣的话，您可以上网去搜一搜，搜搜这个金圣叹跟这个叶小鸾的这个对话。哎呀，就这个对话，小鸾的父亲确实感伤不已啊，想自个儿闺女，也打动了这个很多的文人。你当时那个大文人有一个钱谦益，钱谦益谁？就是咱们之前讲过啊，明朝东林党的领袖。他媳妇儿就是秦淮八艳之一那柳如是，钱谦益就夸过说小鸾这段文字这么好那么好。反正这个后来有人说这个曹雪芹写《红楼梦》林黛玉就是以叶小鸾为原型来塑造的。反正不管怎么说，这个金圣叹这个怪才一下就出名了。这个狂跟怪前提是得有真才学，得有真能耐。读书积累到足够的量之后，他的智的顿悟，这是把书读活了。而并不是说我吃的多我还能喝酒，喝完我又吐我还能耍，我还能闹，打我还不疼，我才能狂。那不是狂，那是有病。人金圣叹就是这样，从小读书，哎呀，确实是有自己的见解。他不光读书，他还给天下的书啊排座次。他认为离骚是第一才子书，庄子呢是第二才子书，史记排第三，杜诗排第四，水浒第五，西厢第六。当然这当年天下读书人也认为他太狂了，但是你说他排的书，你看水浒西厢这些个当年所谓离经叛道的书吧，你到今天看来，那确实那是老祖宗留下来的宝贝。他批水浒，但是呢这个他这个独具慧眼，他真是没少看水浒。哎，他说水浒古往今来最好的文学作品就是水浒，古往今来最明事理的君子就是施耐庵。咱现在说这劲头有点水浒脑残粉了啊，咱这么琢磨吧，他爱的都不行了，到最后他把水浒的后30回他生生给砍了。他不光删这个水浒传，也删西厢记，
西厢记的金皮本砍掉第五本，他以惊梦终结全篇，他把这大团圆的结局变了，变成悲剧。但是你说经他这个改完之后的经典名著销量，那个洛阳纸贵深受欢迎，真是名利双收。那本来他你说就干了十年跳大神了，他一下他火了，火遍江南，他狂啊，一辈子批这个批那个，当然批到最后他把自个儿给批了，是不是？这个性格决定命运，这个一点都不假。你看金圣叹这种性格也就注定了他的人生走向啊，他这种玩世不恭很狂妄的态度也注定了他的结局呢不会很完美。顺治十七年，苏州的诬陷县令任维初搜刮民脂民膏，恶霸一方，民间积怨很深。到年底呢，朝廷呢还让百姓呢加派钱粮，任维初拿人把这个竹片拿下来了啊，谁抗粮啊，谁倒是不交纳钱粮，拿竹片狠狠地打一顿，甚至打出了人命。这个后来顺治帝呢驾崩，消息就传到了苏州。按朝廷的规定呢，全国各地的民众都得到庙里边去哀悼，很多念书人跟老百姓呢就聚集在文庙，一面呢缅怀先帝，一面呢请愿弹劾这个县令任维初。哎，金圣叹带着大伙跟这儿，反正来通演讲呗，一个是缅怀先帝，一个就是骂这县官，各个群情激愤，大伙越听越有道理，咱们去吧，浩荡荡就奔这个巡抚朱治国的这个治所去了，一千多人就堵着大堂了，要求惩办任维初啊，诬陷的县令。这个朱国治是任维初的顶头上司，官官相护，这是亘古不变的道理。朱国治当时就愤怒了，逮了几个主要的秀才啊，这里边肯定会有金圣叹的，因为事儿后来越来越大，以金圣叹为代表几个领头的十一个人全都抓了。这个就是哭庙案，非常著名。这个金圣叹是哭庙文的这个起草人，他算首犯。最后说他摇动人心，唱乱，疏于国法，判死罪。要是一般人判死罪，那就完了啊，就哭一抱呗，跪地求饶，等死都行呗。但是他呢，你像这玩意儿，他抓起来之后，在监狱里边没事吧，还琢磨对子。他想起来了，两年前到一个庙里玩去，跟那庙里老和尚聊天，走的时候老和尚留一个对联，说半夜三更半，让他对下联。哎，反正这么一个简单的话呗，一直他就没对上来。直到在这儿，有一天这快到了刑期了，离着中秋也不远，金圣叹乐了，对呀，中秋八月中。啊，高兴了，半夜三更半，中秋八月中，那个呢两头都是半字，这个两头呢都是中字，高兴。后来又快到了刑期呢，金圣叹呢就把这狱卒叫来，说有一封家书啊，很重要，得转交给我们家里人。狱卒听了赶紧跟这个上司汇报，这么大的才子，好家伙，这个临终的书信得交代什么重要事儿啊，说让他写吧，写完之后咱们检查检查呗。小狱卒准备纸笔写，写完之后说你赶紧交给我们家人，这样的话我就死而无憾了啊！好好好，写完之后呢，狱卒就把这个呢这交到上司那儿，上司打开一看，说写着自负大儿看，盐菜与黄豆同吃，大有胡桃滋味，此发一传，我无一憾矣。什么意思呢？我写这条啊给我大儿子看看，盐菜跟黄豆一块嚼啊，吃着跟核桃那个味儿似的，这个办法交给你，我没有遗憾了。这个死之前还得占个便宜，你受不了受不了。到了行刑这天，犯人跪好了，挨个准备斩首，那其他的都没魂了。他抬头，他跟他说了，他说杀头致痛也，即墨致惨也，而圣叹无意中得之，不亦悦乎？什么意思？杀脑袋最疼的事了啊！而且这一下呢，连户口都没有了，那是最惨的事，我无意中这两样都得到了，得多开心。他跟这个刽子手说，我耳朵里啊有两张银票留给你的，你呢行刑时第一个砍我，快点，别让我受罪。刽子手挺高兴，好，您放心吧，这好好服务啊。咔嚓一刀下去，脑袋切了，从这个耳朵里掏俩小纸条，打开看吧，一看上面写着，一个写着好，一个写着疼啊，好疼，你怎么弄这玩意儿啊？这个虽然说这个活的年头不长，但最后连死都这么有创意。他最大的兴趣爱好就是调戏社会，科举神圣不可侵犯，他一再侵犯，哪个名著好就给人改，还得删
哈，反正他算是这个大文学评论家，白话文的开拓者，诗词歌赋样样精通，而且这应该是这个很著名的、很了不起的一个段子手吧。